跑步运动后膝盖酸痛有异响，这个膝关节是我们平时受压力最大的一个关节。过度运动、姿势不对，O 型腿或者是长短腿都会导致其有不适的症状。这个时候，你应当立即停止运动，来尝试一下，这样对膝关节进行按摩，轻轻用拇指和食指将膝盖骨捏起，然后轻轻的做踢腿运动。这样你做踢腿的时候，异响应该是消失的，因为这个膝盖骨被抬起，所以不会有剧烈的摩擦出现。感觉舒缓了一些之后，你再用手掌轻轻的拍打几下膝盖。不过，如果你疼痛十分剧烈，持久不退，还是要及时就医，防止膝盖受伤。大家平时在运动时，除了可以带护膝之外，也要加强对臀腿肌肉的训练，例如像这样的弹力圈、腿部肌肉力量强化。大家平时运动时有出现过膝盖疼痛、异响的现象吗？最后是如何恢复治愈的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经历。最后还请大家帮忙给这个视频点个赞，如果超过200，调整教主会分享更多运动健康方面的小窍门。